10月3日，歌手杨千嬅在京东举行321 GO 演唱会记者会。千嬅表示，演唱会的名字含有正能量的意义，同时也隆重公布将加开4场。更难得的是，这次演唱会可以跨年，这也是实现自己人生梦想的一个部分。其实今天来很开心，终于可以就是宣布我的演唱会，然后也是宣布那个加长的那个消息。在我来说，其实走到我人生这个阶段，我还有很多梦想还没实现，其中一个就是倒数的演唱会，终于有机会去做到。突然会有一点压力，有压力的原因就是为了是做一个更好的自己。提到他今年的演唱会是做三面台，他表示做三面台比做四面台更难设计，因为观众的焦点会更集中在舞台上，对艺人来说会有更大的挑战。四面台可能四方八面的反应会让大家很快投入那种气氛，但是如果是三面台，所有人的焦点都是在台上，所以很仔细的东西他们都会看到。千嬅坦言，这次演唱会嘉宾方面已经不再是主题，自己才是主题，同时演唱会的造型也会给大家一个惊喜。我的造型肯定会惊喜啦，然后主要都是听我的歌，我相信那么多都是2年没有开唱了，进来的朋友都是希望分享我自己一直的音乐，所以嘉宾绝对不是主题，我才是主题。对，非凡娱乐香港报道。